大家好，我是 Klaus。之前我们讲过，中国有个作家叫六六，他曾在武汉封城之后编排电视剧《在一起》来歌颂中国抗疫。在上海封城的初期，还采访报道过方舱医院，赞美中国的大国抗疫是外国做不到的。结果没想到铁拳却砸到了他自己的头上。他的父母爱国爱党，政府说不要出门，他们17天没有出门，都没有下楼买菜，只有做核酸的时候才下楼。但是2位老人最终还是感染了。感染之后就要被强行拉到方舱医院，一家人哭着不想去。新冠病毒变异后的潜伏期越来越短，德尔塔毒株潜伏期为4天左右，奥密克戎一般2天之后体内就会测出病毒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一连几天都是阴性，之后不出门，不和任何人有接触，那么就不会有感染的可能性。已经封闭在家里，还要每天都测核酸是没有意义的。2位老人关在家里10几天，除了测核酸不下楼，感染病毒只能是测核酸的时候被感染的。这样的例子还不止一例。在上海有个小区没有一例阳性，小区封闭不能进出，只有上门测核酸，每天都来，一直测到小区有阳性了，然后全部拉走隔离。检测的目的似乎就是为了测到有阳性为止，甚至有的地方一天还测多次。上海长征医院副院长兼感染科主任廖晓辉说，一天检测2次完全违背最基本的科学常识。中国现在动不动就全民一起做核酸，不管晴天还是下雨，都要统一做，排着队，人山人海，很难保持社交距离。做核酸还要摘下口罩，但医护人员都是密不透风，保护得好好的。中国科技强大，还发明了核酸采样机器人。不好意思，这个画面也难怪让人多想啊。还美名说为防疫人员撑起保护伞，防疫人员是被保护了，但是你这一根东西那么多人舔能行吗？为什么非要老百姓没有保护的一起做核酸呢？而且各种强行做核酸已经到了荒唐的地步，有给羊做核酸，给鱼做核酸，给狗做核酸等等。还有一个病人全身打了石膏不能行走，还要扛下来测核酸。还有新闻，志愿者背着坐轮椅的老人做核酸，大白漂洋过海坐船去为海岛上的99岁老人做核酸，海岛上本来没有病毒的也被这些人带过去了。这样的新闻，而且还是以正能量的形式出现的。越来越多这样的案例让不少人拒绝做核酸，很多人在门口上贴上自己在家已经测试阴性，拒绝统一做核酸。现在已遭全网封杀的王思聪曾发朋友圈，表示以后不再下楼做核酸，甚至有小区为此集体抗议，发生了暴动，导致居委会同意可以自测抗原。其实现在国外都是自己测新冠，每家可以定期免费领取试剂盒，而这些试剂盒大部分都是中国生产的，准确率高达 95%。 根据新华网的报道，中国一年出口几十亿个试剂盒，为出口创汇上百亿美元。但是中国却不准用成本低廉且方便的试剂盒，必须要用成本高且出结果慢的核酸检测方式。不仅如此，不少地方已经全面停止销售感冒药、退烧药、止咳药、抗病毒药等，就是为了避免新冠患者在家自行治疗。甚至是已经由阳性转阴的患者也必须要去方舱，到了方舱医院和阳性患者关在一起，很快又阳性了。林林总总已经很清楚了，中国并不是在科学防疫，甚至是有意的传播病毒，人为的制造疫情。可是中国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有一句话在毛泽东时代非常流行，有困难要上，没有困难制造困难也要上。这句话相信很多人都听过，如果你理解了这一句话，也就不难理解为什么中国现在并不想让疫情结束。很多人觉得习近平很蠢，那是站在国家利益、人民的利益上去考量的。可是当你站在保党、维护独裁的角度上看，习近平是很聪明的。一直以来，习近平强调最多的就是维护党中央和不停的斗争。有困难要上，没有困难制造困难也要上。有敌人要斗，没有敌人制造敌人也要斗。有疫情要抗，没有疫情制造疫情也要抗。这些都是一个道理。中共从诞生的第一天起，就是要不停的斗争来转移内部矛盾。一开始打倒了中共中央总书记王明，后来斗倒了国民党，统一了中国就太平了吗？不会的，马上又开始了三反五反，反又正反，文化大革命等等。即便是没有了外部敌人，也要强行揪出内部敌人，不停的转移内部矛盾。在一个接一个的斗争中，
从一个胜利走向另一个胜利，不停地来麻木老百姓。习近平深谙此道，面对各界人士对清零政策的质疑，习近平5月5日再次定调，坚持动态清零，坚决同一切歪曲、怀疑、否定我国防疫方针政策的言行做斗争，就是要指鹿为马，逼你造反，看看谁和党中央作对，和我习近平作对，而且不放弃清零政策，制造疫情，然后再消灭疫情，才能从一个胜利走向另一个胜利，中国才能喊中国又赢了，而且是一直赢。疫情这2年多以来，中共已经看得很清楚了，这个疫情既能麻木中国老百姓，相信中国的制度优势，让中国人更爱国，又大大增加了政府的权威，借此培养中国人的奴性和测试中国人的底线。这个病毒完全就是中共执政的好帮手啊！这样的好疫情怎么能停呢？除此之外，更现实的原因就是习近平的20大。毫无疑问，借助清零政策，习近平加强了对全社会的管控。中国仅有的法治已经被全面破坏，以疫情为借口可以肆意的抓捕，甚至是强闯民宅。言论管控也是到达了一个新的高度，就连人大代表发表提高科学防疫的建议都被删除和封杀。作为中共刀把子的公安部体系已被习近平大清洗，全面换上了他自己的人。再通过防控疫情，公安的权力大大加强，可以在网上删帖封号，还可以破门抓人。刀把子已经牢牢地攥在习近平手里了。从这一方面来讲，疫情至少在20大之前是不可能结束了。中国对疫情的防控力度已经达到了军管的程度了。换届从来都是一个政权最不稳定的时候，20大前后以疫情为理由实行事实上的军管再好不过了。看来大家还要偷着乐到今年年底了。好了，下面进入网友互动环节。上一期视频我们分享了中国社交媒体显 IP 地址造成的笑话。网友 CL Mark 说外国不好的都在中国，说中国好的却都在外国。网友张子妍说，中国人崇洋媚外的说法是错的，本质上既是类似嫌贫爱富，骨子里崇拜的是高大上。我认为还有道理。人崇拜和向往的当然都是比自己好的，但是中国经常以中和西、内和外等区分，来模糊中国很多地方不如其他国家的这个事实。最后网友大山园跟我们分享了一个观点，正式的监狱、看守所、戒毒所等环境没有很差，毕竟是正式的单位，有完整的制度，反而是隔离点、方舱医院这些地方都是临时搭建和组织的，真实的条件反而不如监狱，非常有道理。好了，本次节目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点赞、订阅、留言和分享，我是 Klaus， 我们下次再见。